大家好，这节我们讲一下这个汽车车身这个泄压阀与空调系统以及与这个四门及这个后盖在工程基础上这个设计上的这个关系。一个泄压阀呢，车身上这个泄压阀，我们从这图可以看出来，它应该在车身的后翼子板这个尾部这个区域，在车身上有这样一个开口，这个开口呢，放大图是这样的。像我们家里这个格栅的一种形式，它是这种单向阀，就是说车内这个气压高过一定程度之后，这个阀像这个可以开启，就是空气可以排出去，但是外部的空气是无法进去的。实际上这种情况呢，与空调有啥关系呢？就是一般空调开启内循环的时候，它会关闭的。只有开外循环的时候，这个鼓风机啊，在外里吹气的时候，这个时候如果说汽车车身门密封条和其他相关的开口区域密封比较好的情况下，这个唯一的开口处就是车身已是个密闭状态下，唯一开口处就是这个泄压阀，它可以由内张开泄压。这个是实物图啊，但是实际在工程在设计过程中，这是一个设计计算校核的一个问题，就是泄压阀它这个作用其实还是蛮主要的。如果说这个泄压阀考虑的不周，会导致什么问题呢？一个是在关门的时候，关门的能量会加大，还有一种会导致在某些特殊工况啊，就是在使用汽车车门全部关闭，尤其在夏天，为了制冷嘛，因为会把这个汽车车门全部关上，窗户关上，同时空调还要开这个外循环制冷状态下，这个时候呢，这个空调就是怎么说呢？这个时候如果这个泄压阀设置的不够，空调呢为了制冷量好，就是它的这个进风很大，而排出去的很少，这个时候导致了整个这个车内这个压力就比较大，正压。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假设在这种开外循环加空调鼓风机最大风量情况下，这个时候其实有时候会出现一些问题，就不用会侧门。假设说你开个门，在关闭的时候，这个关门能量要加大。由于后尾门现在我们都是举升门的，带这种自吸锁的，这个时候呢，你在关闭的时候，因为里边压力加大，会导致门锁关不上。由于是自吸锁，不是靠人力的话，是可以使劲关啊，硬关是可以关上的。但是如果自吸锁，锁的设计上就未必能符合的。在这种特殊状况下，造成门自吸锁这种状态下，可能是锁不上，因为里边的正压力太大。这样的时候，如果是这个工程上就要权衡，到底是为了保证空调的这个制冷效果，还是牺牲门锁？那你门锁已经设计好了，这时候再进行改进，其实要花费这个重新开模、重新实验，其实有时候这个费用会相当高的。实际上，在早期，实际上就是说，从整车集成角度来考虑，这个泄压阀的设计，它是否合理，这个是很主要的一个作用。另外呢，这个为什么放在汽车的尾部呢？有个好处就是说，任何一个主机厂啊，在这个车设计完出来之后，前面是计算校核，都会做气密性的一个实验。做气密性实验的时候，实际上它是首先是把这个泄压阀堵死，然后在这个汽车的侧窗位置打孔往里加压，然后检查这个是泄漏量。这个时候看密封条、门把手相关的区域，它的泄漏量，尽量把它减少。这样的目的是什么呢？是以后
在汽车这上，如果说关门了，或者是有其他噪音的情况下，前面都要车身都要密封好，尤其是防火墙区域不要有泄漏。这样的话呢，有什么好处呢？对汽车的整个的 NVH 的性能会有大的提升，因为在汽车的尾部，就是如果车身其他区域密封的很好。唯一的车身，因为车身要维持一个压力平衡，它一定是要有，不能说完全封闭，肯定要有个通气孔。这个通气孔就在这个尾部，在这个位置，所以说它对 NVH 的影响会很小。即使外边的声音呢通过这传入，但是它在汽车的尾部区域，而且这个区域呢，在这个后翼子板这个掩盖区域，说它也对隔声也起到一定作用。所以说，这个泄压阀为什么放在汽车的尾部，不会放在前面的翼子板后面？这也从 NVH 角度考虑的。但是这个泄压阀，它整体在工程上，它对这个关门能量的影响，我们看一些数据啊，就是汽车关门能量是决定了这个驾乘者关闭车门的难易程度，也影响这个驾乘者的客户感知体验。汽车的密封性就是现代汽车的重要的整车性能，而整车的泄漏量决定了整车的密封性。其中这个泄压阀的泄漏量是主要的整车可控的泄漏量。研究最小关门能量与泄压阀这个整体就是与整车的泄漏量的关系，这个就是对我们在初期设计这个门的关门速度。最小关门速度，这个都是有极大的这个影响。另外呢，从空调角度考虑呢，它也要从计算，就是我这个泄压阀到底放多大的这个泄漏量，保证我这个里边在夏天空调的制冷，或者是冬天的制热，在鼓风机吹动的情况下，因为尤其在鼓风机空调进风口，就是其实最恶劣工况应该属于使用外循环，鼓风机全开，这个时候对车内会造成正压。这个正压的时候，你要通过这个泄压阀将它泄出去，这个量也要算好。这个泄压阀它的这个排出量是多少？这样的空调的这个达到的这个制冷或制热这个能力也要算清楚。这是空调肯定是要考虑的，就是说在主机厂这个密封性，一个是从 NVH 属于这个叫整车集成组要负责的，另外是空调系统也要考虑这个因素，它是重点关注的。另外呢，对这个车身外饰这些门锁啊这些设计呢，其实一般工程师不会太关注，很多人没有太注意这个泄压阀会对这个门锁的关闭会有多大的影响，实际上会造成一种错觉。实际上现在的车，尤其是电动车，大家都用了，为了车的高档嘛，都用了自吸锁。这个时候因为它不是人去主动关，这个时候呢，如果说在某些特殊工况下，泄压阀如果是泄漏量设置的不大，然后鼓风机全开外循环的情况下，会出现在某些工况，车门全关，玻璃全关上之后，自吸锁也可能锁不上车门，所以说这个是要考虑的。但这个时候如果说你为了能锁上而主动的去调整门锁这个自吸锁的结构，如果在初期的时候可以，在后期其实它的这个更改的成本就加大了，它要重新修模重新设计。实际上这个时候其实可以最简单的方法应该是如果出现关不上门，实际上最简洁的工艺更改成本低的方式，其实应该从泄压阀的角度考虑。像这个它设计一下这个结构，将它开启的角度变大，实际上也可能是对这个关闭这个门的这个关闭能量其实是有影响的，就是可以解决这些问题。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
实际的测量啊，通过实验的数据，我们看看这个泄压阀这个到底对这个关门能量的影响有多大。另外一个还要注意，其实在我们平时坐在车里有个感觉呀，这个泄压阀设置的不合理的话，有这种情况，就是在车窗全关的时候，如果有一个人这个时候使劲关后车门，就是后尾门呢，坐在车里的人会感觉，尤其是耳朵，这感觉很难受的。为什么呢？这个时候就是说，它瞬间关门，这个压差，空气瞬间挤在这个狭窄的空腔里，其实就是对人的耳膜是有一定的影响的。这个泄压阀呢，实际上就是你在快速的关门、猛烈的关门的时候，这个车内的空气急剧增加，也就要通过车压阀把它泄出去。实际上，如果是这个泄压阀开的比较小或者设计不合理，人坐在车里外面使劲关门的时候，这个人的这个耳朵是很难受的。所以这个东西呢，泄压阀的设计实际上是要考虑很多因素的。其实这个零件呢不太起眼，其实很多地方并没有，因为它不太涉及安全，是那种感受的问题嘛，所以说容易被人家设计者忽略。就是随着汽车工业的发展和大众生活水平的提高，消费者对汽车的各方面的性能、操作、体验的要求越来越高。就是车内的独立的空间体验是重要的性能之一，整车的气密性则决定了这个独立空间体验的重要性指标。目前车身都安装有泄压阀，它解决什么呢？解决车载空调在外循环模式下，空调鼓风机对车舱内鼓风所引起的车舱内压力升高的问题，以保证驾乘人员的舒适等等。目前呢，以未来一段时间，这个传统的这种旋转门应作为最普遍的一个汽车车门的形式，就是在关闭的过程中，往往需要使用者施加一定的力和能量。这个关闭车门所需要的能量一般称为关门能量，而关闭某一车门所需要的最小能量被称为最小关门能量。这个一种是以能量来体现，它还可以转化成速度，就最小关门速度，这都可以测。而这个关门的能量呢，其实最小关门速度呢，对一个车的感受呢也比较怎么说呢，也比较重要吧。但这个如果这个车门关起来就是很费劲，那用户肯定会抱怨。在这个关闭旋转门的过程中，需要克服一系列的阻力，其中是空气阻力是重要的一部分。这里起码还有铰链了以及其他车门的重量，但是空气阻力是一个重要的部分。而这个空气阻力中最重要的部分是旋转门将空气扇入并压入车舱内的空气阻力。其中在扇入和压入的过程当中，空气从各个这个泄露路径中排出这个情况决定了这个空气的气压阻，也就是车门在关闭过程中重要的一部分阻力，就是车舱的泄漏路径。这个路径主要是由车身泄压阀和整车的这个气密性决定的，因此关门能量是与车身的泄压阀以及整车气密性有着密切的关系。就是说，如果说你这个车窗开着，这个时候的关门，它这里边这个压差还不是那么大。在特殊情况下，车窗全关，然后你这个时候关车门的时候，实际上这个压差，这个关门能量是决定你这个完全是由这个泄压阀来决定的。车身泄压阀呢，主要是用于释放车舱内过高的压力的单向气阀，它一般是车舱内的这个气压升高主要是两种情况，一种是车载空调在外循环模式下运行时，空调鼓风机将车外的这个空气鼓入车舱内，车舱内的气体增加，压力升高，
二是在关闭这个旋转车门等这个开闭件的过程中，这个开闭件将空气散入和压入车舱内，也致使车舱内的这个气压快速升高。一般的泄压阀的结构都是单向阀，在受到不同的压力时，打开不同的泄漏面积，从而在不同压力下被动的产生不同的车舱内空气流出车舱的这个泄漏流量。泄压阀这个泄压能力的设计，一方面需要考虑上述这个车舱内压力升高时的泄压效果，另一方面也要合理的这个位置进行泄压，就是要选择合理的车舱位置进行泄压，以保证车舱内的空气的流通，可提高空调调温的效率和这个出舱的效率，这个出霜的效率。我们其实有很多这个泄压在做实验前，一般会做一些这个泄压阀的这个泄压曲线，就是当泄压阀两侧这个压力差增大时，通过泄压阀的流量也增加，也就是当关闭这个旋转门时，这气体压入，就车舱内压力升高，泄压阀的流量随之也就增高。我们看一下啊，这个结合一下这空调的图啊。其实我们平时没太注意哈，一般汽车车身上这个就是空调的进风口，这个地方首先这是装了有滤网，这个就是外界的空气通过空调鼓风机从这个叫外循环，这个入风口在这里。刚才我们前面的图那个叫泄压阀，对吧？这是一个进一个出。这个呢就是说外循环和内循环，这个就是外循环的时候，这里边就把这个刚才那个口它打开了，就外界空气从这口进去。这个内循环就在这里边有个翻板，把这口堵死。这个是个示意图。这个就是刚才那个口，这里有个翻板，外部空气这个是内循环，就把它关闭，然后这是车内的空气再进行循环，这是鼓风机，就是车内的空气在这么循环，这叫内循环。外循环呢是把这个翻板打开，在循环的同时，外界的空气也被吸入进去。说这个时候呢，这鼓风机整个的这个时候，它这个车内的压力就会升高。说这个时候的泄压地方就在我们车身上的那个单向泄压阀，就这个地方。这个是在内循环状态下它闭合，外循环的时候它张开。你看它这里边设计就是有两个阀门。实际上这个东西呢，它随它的压力的增大和增高，它开启的角度也会增加。原则上这个泄压阀呢，随着你外循环的开启的加大，它也应该加大。这个要设计的要很合理，否则的话就是你外循环加最大的时候，这个泄不出去，那就导致整个车内的压力增强。这个时候你关门力加大。刚才不说了吗？在现在的汽车呢，很多采用了这个自吸锁，由于后门锁，这个后尾门呢，后尾门这种举升门，它在关闭，它也有这个叫电撑杆，它关闭的速度还是比较慢，1.2往下挤压，而且进到锁的1道锁之后，还要进到2道锁。2道锁的时候，它是用电机来驱动。如果说这个车内在外循环，然后车窗全部关闭，这个泄压阀泄漏的又不够，实际上这个时候会出现什么现象？你这个锁会锁不上的，导致的这个压力增大。所以说呢，不要小瞧这个单的这个泄压阀，它影响的还很大。另外，这个泄压阀还有呢设计不合理的，对你空调的制冷也会有影响。如果这个阀开的太大，就是有一点正压，你这边就给放出去了。所以空调的这个使用外循环的这个制冷能力就大大的下降。说这是一个工程技术上的一种平衡啊。
另外一个，你这个设计呢，它的开启角度还要与人的这个坐在车里面这个对人的这个关门呢，这个耳膜的这个影响也要考虑。好，今天先讲这些吧。所以现在呢，这后面提到的，现在呢，在有些车由于这个电动汽车，它的这个空调的制冷完全是靠电的，所以它一定会要准确的调整这个压力。它现在是有不少人在设计什么，我们刚才说的限压阀是被动式，还有设计主动式，我可以主动的调节。我们下次再讲吧。